孤胆枪手1，这个游戏只有50MB 大小。通关。这个游戏的话，大家要玩的时候一定要把贴图改成16位，32位的话会闪退。在 Win7 系统下32位那个贴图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们这个老系统、新系统，比如说 Win10、Win8 就得要用16位贴图。过关。其实这个游戏动物的血是可以变成调成红色的，只是因为为了和谐，不然视频可能过不去，所以我们用了这个绿色的血。这个游戏发布的时间绝对很长了，这是个非常老的游戏。
它只有50 MB， 一款做的非常棒的游戏。这个人一紧张就容易出错，你重新再来一次。这个来福枪的杀伤力是比这个手枪要强的。这是榴弹枪。这里大家切图的话一定要选择低，因为它这个随着动物这个怪物数量越来越多，它占用的这个闪存呀、占用这个硬件啊会越来越高，所以大家选择把这个切图选择低的话，可以避免它出现闪退的情况。这个又挂了，失误。这个前2关只是让你试水而已，第3关实际上是真正的有点难度。这里我们可以利用地形绕一下这怪物。这里我没有这个炸弹。第3关明显感觉难了许多。